人，作者俄式老五，播讲小编 C 烟水笑。第241章，战人榜第一。古少隐在看见莫无忌被自己的切面枪影裹住的时候，就知道对方输了。他虽然即将赢对方，但心中并没有半分得意。他已经明白对方是真的散修，只有散修才会连自己的法技都没有。莫无忌看着铺天盖地锁住他的枪影和枪意切面，脸上平静无波，连半分波澜都没有。他的确没有棍类法技，但是他有神通，比起神通来，法技又算得了什么？他的斗转星移已经修炼到了斗字诀第三层孤梦星魂，在古少隐的枪影完全收敛的时候，他动了天机棍，在那切面枪影之下划出了一个半弧，一道道原力在莫无忌的神念引导下化作曲面，随着莫无忌的棍影增多，那曲面渐渐地扭曲起来。古少隐忽然觉得眼前的莫无忌不见了，在他的面前只有一片空旷的星空，而他则依然独自在这片星空之中突兀地失去了目标和方位。这是幻觉，肯定是一种幻觉法技。古少隐索性闭上双眼，枪影杀意更加的茂盛。但是下一刻，古少隐就再次睁开了眼睛，他发现哪怕自己闭上眼睛，也能够感受到他的枪意面对的是一片孤独浩瀚的星空，在他的枪影前面是无数的虚幻星辰。长枪的杀意轰在那虚幻星辰之上时，瞬间化作虚无，消散在星空之中。恐怖的反震力量传来，孤少隐心头狂震，这散修2705怎么如此强大？在这样的情况下是如何挡住他的切面枪影的，而且还带来了如此庞大的反噬原力？不对，这反噬能力似乎对他并没有太大威胁。漫天沙石飞起，古少隐终于发现他的长枪根本没落在莫无忌身上，而是轰在了旁边坚硬的岩石上，那岩石被轰得四分五裂。就在这个时候，他看见了莫无忌狂卷而出的天机棍。我命休矣，力量用老的古少隐心头一片冰凉。莫无忌仍旧无悲无喜，若非他将斗转星移修炼到了斗字诀第三层，古少隐刚才那枪法技他只能狼狈地逃窜。一边的岑淑音瞪大眼睛盯着两人打斗的地方，刚才那一切发生得太快，他完全没有插手的机会。就在他准备冲上去救莫无忌的时候，形势突然发生了变化。原本占据了绝对优势的古少隐潜力用尽，此刻面临着莫无忌的绝杀。还没等岑淑音松一口气，他眼角余光便看见了不远处的树林边上突兀地出现了一名红脸高个男。当他看见这个人的时候，心头顿时一沉。这人他认识，一直站在那个夏特使夏末身边的红脸修士，而且当初他还见过这人出手，实力仅次于黑发白须的那个人间仙王。当时他站在飞船上，一拳就将想冲上飞船寻找人质的一名真神境修士轰飞。不好，岑淑音能成为剑湖的真传弟子，绝非仅仅是因为他的资质。在这一瞬间，他就明白了红脸男子之所以出现，肯定是为了救古少隐。岑淑音想都没想，直接扑向了莫无忌。红脸男子这种强者，若想在莫无忌手中救下古少隐，至少有100种手段。不过岑淑音认为他会直接格杀眼前这个散修2705，不为别的，就因为那个特使夏末以为散修2705号是他的道侣。接连四五道血光在莫无忌眼前闪过，跟着就是几道光芒
穿过了岑淑英的前胸，轰向了莫无忌。莫无忌脸色骤变，手中的天机棍一横，同时身体一扭，他的天机棍挡下了两道，同时避开了第三道，但第四和第五道却从他的身体穿过，再次带起了一泡血雾。扑通一声，岑淑英落在了莫无忌的怀里。直到此刻，莫无忌才明白，刚才岑淑英扑向他，不是为了救那个黑衣青年，而是为了帮他挡住这几道偷袭他的沙芒。沙芒穿过了岑淑英的身体，变作血芒。莫无忌抬手抓出了数枚丹药，送入了岑淑英的口中，同时自己也吞下了数枚丹药。他的神念瞬间扫了出去，想知道到底是谁在偷袭他。对不起。岑淑英在莫无忌的怀里抬头说出了一句让莫无忌莫名其妙的话来。到底是怎么回事？莫无忌冷静地说。岑淑英的声音更加淡弱。还是害了你。他们跟踪我来，我是真的不知道。莫无忌点点头。我相信你。他是真的相信岑淑英，尽管他和岑淑英并不是非常好的朋友，但对岑淑英的为人他并不会怀疑。谢谢。岑淑英说完这两个字后，头一歪，再无半点声息。莫无忌愈发冷静下来，越是这个时候，他越不能用愤怒冲彻自己的意识。刚才如果不是岑淑英让那五道沙芒缓了一缓，他已经被杀了。无论是否知道为什么岑淑英要说对不起，他的命都是岑淑英救的。不错，的确很强，我就想知道你周身没有半点灵韵，而且连我都看不出你隐匿了修为，你到底是怎么做到的？一名红脸高个男出现在了不远处的树林旁边。莫无忌则一字一句地说，你是谁？为何要杀我？无尽的愤怒被他强行压制了下去，保持着大脑的清晰。对方的修为比当初那个真神境的黑衣人还要强上太多，这样的一个强者居然对他一个脱凡境的修士偷袭，还让岑淑英生死未知，他又岂能不怒？曾长老，你这是什么意思？远处缓过神来的古少隐语气低沉。红脸男子哼了一声，哼，刚才若不是我救你，你以为你还有命在？不知好歹。古少隐的脸色更加难看，他对莫无忌一抱拳，我不是你的对手，从今以后不敢再称人榜第一，请告诉我你叫什么名字。三修2705。莫无忌冷冷地回了一句，他的视线一直盯在红脸男子身上，就算是这红脸修士不动手，他也不会杀了古少隐。古少隐心里叹了一口气，转身就走，瞬间消失不见。他很清楚，他救不了莫无忌。莫无忌也知道，他今天难以逃出升天。遗憾的是，他有太多的事情没有去做，就这样被杀了，他是真的不甘心呢。不是我要杀你，而是星帝山的特使要杀你。红脸男淡声说，因为特使看中了你的道侣，而你的道侣却并不愿意。我的道侣？莫无忌低头看了看没有声息的岑淑英，他忽然明白了些什么。若是岑淑英拿他当挡箭牌，那他可真是冤枉到了极点。可他又感觉岑淑英不是这样的人，以他对岑淑英的了解，岑淑英应该不会拿他作为挡箭牌才是。要杀就动手吧。莫无忌语气平静地说，可惜他没有机会拉开距离，否则的话，他一雷射炮，这家伙再强也得被化成废灰而去。
虽然知道自己没有半点机会，但莫无忌仍旧在聚集原力，临死的时候他也要给这红脸贼来一记凭空惊雷，如果有机会他就直接跳下身后的悬崖。不过莫无忌也知道，在这红脸修士面前想跳下悬崖的机会可真不多，或者说跳下去了也没有作用。红脸修士并没有直接动手，而是走上前几步，淡淡地说，你周身灵韵淡薄，就好像没有灵根一样，你是如何达到这种可怕的实力的？或者说你是如何隐匿自己的修为的？你只有一次回答的机会，说得好，也许我会饶你不死。我可以回答你，你先回答我一个问题，你是谁？是镇墨大陆哪里来的？莫无忌仍旧平静，若他能再次重生，哪怕跨越几个星系，他也要找到这红脸修士所在之处，将他化作飞灰。莫非你以为你还有报仇的机会不成？说完这句，红脸修士再次抬手，又是两道光芒射出。莫无忌清晰地看到了这两道光芒的存在，却偏偏无法躲开。两道血雾再次从他身上喷了出来，他的脚下则出现了两道裂痕，这是他用斗转星移将力量转移到地面造成的。对了，还有一件事情，我刚才竟然忘了问你，你最后挡住古少隐千面枪影的那一式，不是法技吧？若我没有猜错，那应该是一门神通，你还要回答我，那是什么神通，从哪里来的？为了让你回答的痛快点儿，我可以告诉你，本尊来自星地山夏家，夏家长老曾侯乙便是。看见莫无忌将两道轰向他的光芒的力量大部分转入地下，红脸修士立刻又问。莫无忌不动声色地退后了几步，他仍旧平静无波地说，我只想和你说一句，若是我还有来世，我必定杀入星地山，灭掉你夏家。说完这句，莫无忌长长地吁了一口气，他两次被杀都和姓夏的有关系。你不用后退，因为你没有机会跳崖，我若是你，就老老实实地回答问题。曾侯乙似是看穿了莫无忌的心思，语气非常冰冷，猴子屁股，来我问天学宫范围还敢如此嚣张，我若是你，就乖乖地跪下来，等你爷爷我将你的脖子吊起来做尿壶。一根极细的吊丝突兀地出现在了曾侯乙的脖子下面，然后便是一道苍老的声音传了出来。不朽凡人本集播讲完毕，欢迎继续收听由小编 C 和捏水笑为您播讲的不朽凡人下一集。